拦住他。
那家伙曾经对我说：“眼不见心不乱，寻常修为，入一切相，破一切相，方得自在。”可是他自己看到那些东西后，不也疯了吗？
我不与你纠缠，我反不从王羲，无人与你助力。待我取走这宝贝，哪里不能重建宝刹？况且这玩意儿邪乎得很，得来后根本不知如何炼化，只好高高供在上面，偶尔骗些小妖怪朝拜敛财而已。若小生饶我这一次，我自当回到南海负荆请罪，重戴金箍，从此不再离开普陀半步。别听他掰扯，小猴子，赶紧先把大圣的遗物取回来看看。百卷轻，千般缘，色与空，弹指间，轮回路有万次劫，求不得，闭上眼，一生功名忙如烟，浮沉落花关不倦。究竟寻常事，有情处不行路无名期，翻动时莫等闲，一生功名轻如烟，最苦人活在少年，最是萤火青石面，贪嗔痴看见。
师父，徒弟还是想不明白，出家人尘缘已断，心海尽干，长老他为何偏偏放不下一件衣裳？若不披上这件衣裳，众生又怎知我尘缘已断，金海尽干？千重水，万重山，过了黑风第一关。红钟响，狼蛇藏，烈火熊熊，双目盲。小妖打得费劲，大怪更是仓皇。如此笨拙痴蠢，如何见得真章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黄雀是谁？我看不到。蝉与螳螂，呵呵，倒是遍地乱跑。扶老弟，一朝舒缓贫困期，午夜朝气妙人气。无父无君无法器，为非作歹有天必。修得大手皆福利，邪风一死也惊奇。哪知不测起火起歹戏，那黄毛孽畜再回击。凶犯不死好得意，复兴横死却成谜。小施主来此的目的，老衲多少猜到几许。心急吃不着热面皮，暂且助你一臂之力。小心上路，再落得一身窟窿，可没人救。成败生死莫将。